国巴黎迪士尼乐园为了庆祝14号的国庆日，动用超过1500架的无人机排出了米老鼠的头像，打破了世界纪录。好，你在画面上可以看到，这个无人机伴随了后方的烟火升空哦，在迪士尼城堡前排出巨大的米老鼠头像，非常可爱。那整个表演是动用了超过1500架无人机哦，在12分钟里面呈现了包含电影《美女与野兽》跟《睡美人》当中的角色，还有巴黎地标建筑，像是埃菲尔铁塔、巴黎圣母院等等。五彩缤纷的美丽烟火让游客说真的很惊艳。